小佳动会带你看遍世间动物奇趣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，我是小佳。我们经常会用见人说人话，见鬼说鬼话来形容那些人生当中的老油条们。这些人察言观色，很会伪装自己内心的想法，目的要么是保护自己，要么是想捞取一些利益。不知从什么时候开始，动物们也学会了人类这样的伪装。很多的动物在面临不公正的待遇时，都会利用各种的方法来伪装自己。比如说，这只很会装死的马，每当有人想要骑上它的后背时，它都会毫不犹豫地躺下装死，还会翻白眼啊、吐舌头啊，来给自己加戏，生怕别人染指它的后背。不过，躺地下装死只是最初级的伪装，真正的伪装大师善于利用各种资源，把自己伪装成其他的物种。比如视频中的这个男子发现了一只毛毛虫，镜头记录了全过程。相信很多小伙伴都会跟我一样，第一眼看了这条毛毛虫很是惊讶。这只毛毛虫是吸收了天地之灵气吗？毛居然能长到那么长，身上还有黑色的斑点，缩在树叶里不停地蠕动。可是镜头一转，切到了正面，不料它竟变成了一只可爱的小鸟。原来这是一只烟灰杯雀，它们的幼鸟刚一出生就长满了颜色鲜艳的橘黄色长毛，并且不停地蠕动，这样会让掠食者认为幼鸟是一条颜色鲜艳、毒性超强的毛毛虫，因此就不会对它们下手。你这真是无论从肢体形态还是角色造型都演得十分逼真啊！动物界的小精灵。视频前的你，如果存在房事时间短、勃起无力、硬度不够、中途疲软、阴茎短小、虚汗、阴囊